一口气看完2024最新惊悚恐怖片。该片是1971年罗马时期惊险恐怖片的前传电影，又名《胸罩前传》，是一部非常具有西方特色恐怖的影片，非常适合喜欢恐怖电影的单身男女。话不多说，正片开始。故事女主名叫玛格，她是一名来自米国的修女，到意大利的一所教堂里实习。刚来这里，教母细心地给她介绍工作，教会跟当地的政府签订了收容协议。玛格的工作是一起照顾62名女孩，还有待产的孕妇以及婴儿。Our doctor would likely deliver this baby within the week. Ciao, la mamma. Salve. Come stai? Bene. 就在他们打算走楼梯上2楼的时候，却发现修女安杰丽卡表情举止怪异。She grew up here, abandoned on our front steps, and very ill. But she's very devoted. 突然身后传来尖叫声，于是教母决定先去查看一下情况，让玛格在这里等她一会。这时玛格注意到墙上有很多小朋友的画，当她翻开卡丽塔的画，感觉看起来很奇怪。接着她看到旁边的门开着，于是走了进去，看到一个女孩正在祈祷。Ave Maria is my favorite too. Il mio preferito. 他尝试着和女孩沟通，却没有得到任何回应。只见女孩不停地换角度看着他，不料女孩表情诡异地爬了过来，突然猛地抱住玛格的头。What are you doing? Get off of me! Oh, there you are. 还好教母及时过来，直到现在玛格才知道眼前的女孩就是卡丽塔。当女孩听到玛格夸自己画得好，于是又拿了一张画送给她。She kept alone like that in the middle of the day. Safer. She hurt another child just yesterday. 因为最近罗马不太安宁，于是教母安排司机路卡送她回宿舍。这里的工作让她很开心，想起女孩给她的画，打开来看看，看起来很诡异，却说不上来是哪里不对。她也没有多想，开始睡前祈祷。突然门口传来响声，接着门锁不停地转动，不断传来诡异的声音。就在她环顾四周的时候，当她回过神来，发现是虚惊一场。就在这时，她的室友回来了，女孩名叫露兹，性格外向、活泼开朗。她们聊了很多，就这样成了好闺蜜。You're a novitiate? Oh, yeah. I just figured a little exploration is healthy before the big day. I mean, I will be hiding this body under a habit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露兹问起玛格是哪里人，怎么会来到这里工作。玛格说起小时候是劳伦斯教父在当地的孤儿院把她带大的。在玛格的记忆里，可能因为自己的想象力太过丰富，经常认为幻想的那些东西都好像是真的，包括那些恐怖的画面。Would they beat me? No, not really. But then Cardinal Lawrence came to the orphanage, and he was really great, you know. 这时露兹说自己也有这种感觉，虽然感觉很清晰，却又是看不见摸不着。 And suddenly it was as if his voice was all around me. Inside me even. So clearly. 平日里玛格工作很努力，很认真地教着女孩们一些知识，教父对她很满意。可是卡丽塔独自坐在角落里，让她觉得很奇怪。到了夜晚的休息时间，玛格发现最后一个床位上的女孩不见了，于是她拿着油灯到处找，发现前面的房间里传来奇怪的声音。当她走过去，透过门缝里看到不见的那个女孩表情痛苦地被绑在床上。此时女孩也看到了她，而这一幕恰巧也被教母看到。突然玛格听到身后传来诡异的声音，回过头发现是修女安杰丽卡，躲在墙后又哭又笑，很恐怖。 There you are. I'm sorry I scared you. Come on. I have something to show you for tonight. You're gonna love it. 夜晚他们回到家里，露兹让玛格穿上自己性感的衣服。正当她欣赏着自己的绝世容颜，露兹提议去酒吧开心一下。 Look naked. Yes. What do you mean naked? You look gorgeous. Come on. I'll be the food. The other one. 因为之前从没有驾驭火辣的衣服，对此玛格还是有点害羞，不断尝试着把衣服合拢。经过露兹的一番夸赞，让玛格信心倍增，慢慢的放开自己。 Because your whole life you wanted to give yourself only to him, right? Look, I know it's scary coming out from under the habit. 当他们来到酒吧，眼前的灯红酒绿完全超出想象，这一幕直接震惊了玛格。 The bravest girl I know. Go. 很快，他们的美貌吸引了2个男人。露兹跟着另外一个男人跳起了热舞，只剩下卷毛和玛格呆呆地看着。于是玛格提出想尝尝卷毛手中的酒，然后他们就聊了起来。喝完酒的玛格经过卷毛的一顿狂聊，
顿时感觉有点上头，于是卷毛让他放飞一下自我，不停地在人群中呼唤着。接着就发生了大家都不喜欢看的画面。就这样，马格愉快地度过了美好的夜晚。当他第二天醒来，完全不记得昨天发生了什么，只感觉浑身无力，衣服还整齐地穿在身上。于是他来到露兹的房间，露兹告诉他昨天晚上喝醉了，在情绪失控前被他带回家了。But it wasn't easy pulling you away from him. Let's just say you took my advice to her. You were a very good girl, Margarita. 可是露兹的话好像有所保留，这让什么都不记得的马格很难过。于是他来到画像前，不断地祈祷，对自己做的事忏悔。这一幕被躲在后面的教父看到。休息的时候，马格坐在广场，正在想昨天到底发生了什么的时候，一个自称布伦南教父的男人找到他，不断地说着一些非常奇怪的话，提醒他小心那个叫卡丽塔的女孩。Bad things will start to happen around her. Evil things. Oh, I have to go now. No, please, come see me tonight. St. Rita Cloister, room 42. I'll tell you everything. 经过刚才的事情，马格心不在焉。这时候他一直没有看到卡丽塔。小女孩们告诉他被教母关在坏房，带着疑问找到教母询问情况。 That's right. She bit Sister Romano just this morning, so she had to go to the bathroom. 当马格来到房间，只感觉阴暗潮湿，而卡丽塔颤抖地躲在角落里。于是马格把她带出来开导。I think that you feel the same way that I felt. Scared. You don't run away. You raise your little claws and you fight. 突然传来一声尖叫，只见马格快速地跑上楼，透过玻璃看到又有一个待产的女孩被绑在床上，她的表情很痛苦，似乎很害怕，好像在向马格求救。不知道给她吸了什么之后，表情变得很诡异，狂笑不止，然后开始不断地抽搐起来。马格惊恐地看着眼前发生的事。就这样，马格被吓晕过去。等他醒来，教父说很多人都晕过，还说什么新生命的诞生就是很恐怖。当马格来到院子，看到卡丽塔跟修女安杰丽卡正在讨论着一幅画，在得知是修女画的之后，他看着手中的画觉得不好看，这也惹得安杰丽卡不高兴，把他气得眼皮发抖。没想到他起身离开，又折返回来。 Yes? 片刻后，修女安杰丽卡出现在阳台上，整个人看起来很奇怪，浑身都湿透了。No, don't! 下一秒，她毫不犹豫地点燃了自己，整个人完全被大火包裹。为了弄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夜晚他拿着布伦南教父给的地址，决定去看看他要说什么。还没等马格开口，男人问他是不是出事了。One of the sisters took her own life. You mentioned the name Skiana? That's right. 这时，男人拿出一张老照片，背面写着跟史加纳有关的名字。他们猜测照片上的婴儿就是卡丽塔。这时，男人说教堂有2个教会，一个是崇尚正义，另一个则是暗藏邪恶之心。We are living in unprecedented times. Look at what's been occurring in your very own generation. A culture that is outspoken, rebelling, sometimes violently. People are turning away from the church in droves. 于是，邪恶的教父决定通过女性来生出充满恶魔力量的孩子，把他们培养成自己的妻子，以此继续掌控崇尚正义的人们。Believe they can birth the Antichrist and then control him. Allow him to bring his dark forces to bear on the world just enough to drive people back to the church. It's insane. 之前男人也在教会工作，现在能得到的线索只有这张照片。据他猜测，卡丽塔的母亲可能就是负责培养恶魔的邪恶力量。 If I am right, Carlita would have been born on the 6th day of the 6th month at 6 a.m. 666 is the mark of the devil, which she will have on her body. I don't understand why you're telling me this. 男人希望马格可以帮他查一下关于卡丽塔的出生信息，如果都对得上，就说明卡丽塔现在就是用来生出恶魔的载体。 What do you mean? How she was born? Listen to me, Margaret. There's a beast they're making. A jackal. That's the father. 此时，男人说的这些吓坏了马格，他只想赶紧离开，却被男人拦住。 In fact, the mother, the evil inside her, will do whatever it takes to stop us. We must destroy it at all costs. Do you understand? No. Carlita is a little girl.
and she is not pregnant. 这天教堂举行了外出活动，马格一直跟在卡丽塔的身边，问了很多关于她的事情，可她好像什么都不知道。他问的太多，把女孩吓跑了。等他找到卡丽塔的时候，只见她坐在角落里。被突然赶来的教母吓个半死。教母提醒他外面发生了暴动，建议他要赶紧离开。当他们走出来，外面的情况一片混乱。就在这个时候，马格被人群冲散，被人不断的推来推去，耳边一直传来爆炸声。突然好像看到一个人影一闪而过。就在这时，恐怖的事情发生了。一阵白光过后，只见马格还没有从恐惧中清醒过来，而这一切被身旁的教母看在眼里。接下来工作的时候，马格完全不在状态。这时路兹来说教母有事找他，觉得他最近的状态不太好，对卡丽塔的关心有点不正常，让他离卡丽塔远一点，否则后果自负。 We think it might be time for you to take a step back. Cardinal Lawrence told me about your troubles growing up, your hallucinations. Perhaps being around Carlita is not what's right for you. 夜晚回家路上，他看到酒吧的卷毛，于是叫司机停车，赶忙去追。明明男人看到他，却装作不认识。男人让他不要纠缠，最后男人说了一句去寻找印记，就被车撞死了。Call an ambulance! Call an ambulance! 此时卷毛很伤心，还没弄清楚怎么回事的马格。 经过刚才的事情，马格回到家根本睡不着，只觉得眼前的天花板好像爬满了白蜘蛛。随后的一天，室友路兹要升职成教母了。在升职仪式上，他想到教父的办公室没人，想去找到关于卡丽塔的出生信息。他翻遍了桌子里的每个地方，一无所获。当碰到桌子时候，好像听到什么声音，低头看到桌子下面挂着一把钥匙。 他看了一眼房间里，好像没有可以用到钥匙的地方。回头发现墙上的画有些奇怪，用手摸到一个钥匙孔。接着他来到一个地下室，找到了18份名字，都是史嘉娜的出生信息。发现每个孩子身上不同的位置都有印记，其他的孩子都因为各种原因死掉了，只有卡丽塔健康的活了下来。出生的日期和时间都和布伦南说的一样。 就在他想带着这些文件去找布伦南教父，刚出来就被教母发现。在打斗的过程中，他发现卡丽塔的印记居然在嘴里。被关在里面的马格感到很害怕。当他趴在床上，透过地毯上的破洞，发现下面竟然是一幅画，画上的内容每一处都透露着诡异。接着脑海里浮现了惊恐的画面。 就在他不断安慰自己只是幻觉的时候，最恐怖的一幕发生了。还好之前的那个教父及时把他救了出来，两人一起来到布伦南这里。直到现在，他们才知道实验的人数这么多。让他们不明白的是，生出来的怎么都是女孩，除了卡丽塔，其他的都死了。After all these years, so many failures. They believe the only way is for the beast to mate with its own offspring. 这时，马格好像想到了什么。之前的照片中，婴儿的印记是在头上。 Carlita doesn't have the mark on her head. Hers is here. What's he talking about? I've seen it. 于是马格不断翻找着档案，5号档案上缺失了照片，根据照片上的痕迹对比完全符合。接着马格放大照片，看到印记，忽然想起之前卷毛跟他说的话，还在回忆为何他会知道这件事情。恐惧的心理让他脑海里浮现奇怪的画面。此时布伦南意识到马格可能就是这个女孩。当他扒开女孩的头发，看到印记，吓得连连后退。马格不相信是真的，明明自己不是生活在这里，可男人解释可能是为了保证实验体不被发现，才把他带到别的地方生活。就在马格打算离开的时候，男人告诉他今天是6月6日，是恶魔诞生的日子。当凌晨12点来临的时候，教会里的人不会放过他的。可是女孩看起来并不像怀孕的样子。马格不想坐以待毙，决定去找医生拿掉肚子里的孩子。Margaret,
You all right? This doctor knows what he's doing. He's experienced, yes. 就在他们前往医院的路上，司机发现后面好像有车跟着。诡异的是，马格这个时候突然感到不适，开始不停地吐着口水，还在问男人是什么情况的时候，车子刚好走到教堂门口就被撞了。凌晨12点，钟声响起，此时的马格像是变了一个人，浑身开始抽搐。短短的几秒钟从怀孕到临盆，不得不说恶魔的力量是很强大。接着他就被教会的人带走，等他醒来完全分不清这是不是现实，可教父却告诉他就是恶魔的继承人，需要由他来诞生恶魔之子，然后送到高官家里继承权力，以此来维护教会在社会中的地位。当他被推进产房，看着眼前比皮球还大的肚子，令他没想到的是路兹也是邪恶分子，周围站满了看热闹的人。原来他们是为了培养出一个男孩女孩，只要活着就继续成为实验体。不得不说马格是真的厉害，居然生下了2个孩子。在得到医生肯定的回答后，所有人都松了一口气。教母高兴地抱走了男孩，而马格表示希望可以看看自己的孩子。听着教父说着那些冠冕堂皇的话， You are doing God's work. He will be so proud. Don't you hear him telling you? Don't you hear his voice? 气得他拿起手术刀就扎了教父的脖子。他想杀死怀中的男孩。马格看着自己生下的孩子还是不忍心，就在争抢的过程中被身后的路兹捅了一刀。就这样教母带走了男孩，接着下令烧死马格和剩下的女孩，借此来掩盖发生的一切。最后卡丽塔冲进火里救出了马格和孩子。故事的结尾，教母如愿以偿换掉了高官的孩子。 Soon, his darkness will spread, and the world shall be saved. 很多年以后，卡丽塔和马格生活在一起，还有马格生下的小女孩。当布伦南教父再次找到马格，提醒他教会的人知道他们还活着，因此不会放过他和孩子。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你给这部恐怖片打几分呢？我是小弟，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一个恐怖片再见。